能都係好濕圖咁交代咗佢嘅態度。工作大過天，一切所謂唔開心嘅嘢都暫時擺埋一邊。另一首全新派台作品，嚟自佢哋嘅新曲家精選大碟，新歌好簡單，就係叫做精選。如果只准去記低某幾段，誰要再記住曾經就從前，如常變親昵的記憶，仍然溫暖，絲絲點點上當黑未點，回憶中的全部哎呀，我兩隻啊！你睇到我點啊？有冇？仍然心願，我願忘了你前，要寫進自傳，只想從前的溫馨，不守從前的罪證，面對過程，憤憤不平，會摘掉幸福的回聲，只找前面的風景，不講如何熱烈火拼，要記住的，我一早心領其他無意認領。沒有變，分手的辛酸怎麼當經典？明日回味時調味，誰又要添加抱怨？情歌中精選最優美那一段，煩惱與缺陷其他一概不算。想當初牽手的瞬間，隨時心遙遠，明明和你。如果 Twins 推出呢張新曲加精選，所以個名嘅話咧，可能就係精選加精選。